昨天刚下过雨，今天和老爸一起来捉蜗牛，看看能不能抓到蜗牛。这里好像都没有啊。去这边看看，这里应该有吧。哦，这里有不少蜗牛啊，挺大的。这些蜗牛都挺大，三个。这上面有一个，四个。只要下过雨后，我家后面就会有很多蜗牛，它们都钻出来了。而且这个蜗牛都是很大的，北方的蜗牛好像小一些，南方的都很大。一共捉了这么多蜗牛，白天的时候不是太多，到晚上的话会有很多。晚上他们出来就比较多一点，你看这个好大。三个这样的蜗牛就可以把我家一斤多重的黄鱼给喂饱。把盖子盖上，今天的收获还可以啊。回家了，到家了。我家黄源特别喜欢吃蜗牛，一会儿给你吃啊。